直到有一个人的出现。 带我去吃酥油饼，带我去桥下听书，带我去看夕阳，带我去海底，带我去体会红尘的滋味。我真的好想跟他在一起。 我跟你在一起，就是我这一生最幸福的事。我想一直看着你。好，我就让你看着我，一直看着我。 半一路疾驰，但却离世。哪怕追天涯咫尺，从一相遇一开始，提及的每个字都是执手不离的样子。从今往后，你却总会姗姗来迟，飞舞着转瞬即逝。昙花一现，雨即逝。 盛开的字，绚烂了曾经化作诗。几百成年，天能字，多像一生思。任由光阴白发丝。